着趁耶和华通找着的时来找伊，伫伊三军的时求叫伊。歹人着离开伊的路，不义的人着改换伊的念头，归向耶和华。伊要怜悯伊，归向咱的上帝，因为伊要变行赦免。三个来念是第297首。会众请起立。阿门，乐乐主神名。阿门，愿乐乐主神名。阿门，阿门，宝宝。阿门，愿乐乐主神名。阿门，乐乐主神名。阿门，愿乐乐主神名。阿门，巴布。阿门，巴布。阿门，愿乐乐主神名。咱犹原徛咧，用四读圣经三角来告别咱的信仰。我信上帝全能的爸，创造天地主宰。我信耶稣基督，上帝独生子，咱的主。伊对圣神投胎，对在世女玛利亚出世，伫本丢彼拉多任内受苦，顶十字架死，埋葬落阴府。第三日对死人中搁活，上天打坐伫全能的爸上帝的大名。伊要对遐过来审判活人甲死人。我信圣神，我信圣公道的教会，圣道的相通，罪的赦免，肉体搁活，永远的活命。阿门。请坐。三角来启用。启应文第15篇，也是这写13篇吼。安内吼，那个他那个是打错了。无，咱有哪以咱这个启蒙第13篇啦，吼。好，以这个为准啦，吼啊，咱这个周报是写15篇，吼。啊，好，第13篇诗篇42篇。上帝啊，我的心迫切羡慕你，我的心喙焦羡慕上帝，永活的上帝。我什么时会到上帝面前去朝见？因一直问我，你的上帝伫倒位？我早前带众人做阵去上帝的厝。我对念这个代志。我的心啊，你是安怎郁卒？着仰望上帝，我要求要称赞伊。我的上帝啊，我的心伫我内面郁卒。你瀑布出声，深渊甲深渊相呼应。日时上主施了伊的慈爱。我要对上帝
我会照盘讲，你哪会袂记得我？我会对敌欺负我，拍碎我的骨头。我的心啊，你是安怎郁卒？着仰望上帝，我还阁要称赞伊。咱三甲拗头来祈祷。疼痛的天父，上帝，阮感谢学了你，你赏赐阮世间万项物，互阮当过着这美好的生活。你也差遣圣囝耶稣基督到阮这世间，既然信伊的人，就要得到新的生命，会通甲阮的上主来建立好好的关系。主啊！阮也感谢你，透过你启示的圣经，互阮来认捌你，也透过耶稣基督来到世间教示阮，互阮会当遵守你的大诫命，听主上帝，听人亲像家己，也指示阮来实行大使命，互万百姓拢当成做你的囝儿，成做你的学生。主啊！求你赏赐阮聪明、智慧甲气力，互阮会当来跑走正圣的道路，来得到属天的奖赏。主啊，最近教会有朱崇庆兄弟、陈庆忠牧师、陈陆玉卿姊妹、黄曲秀姊妹蒙主恩调转到天顶的家，享受甲主同在的平安甲喜乐。愿主安慰伊众，也互阮伫在生的兄弟会当看清人生的事实。伫地面上是暂时的，伫天则是永远的。主啊，求你也保守阮赖传道今仔日所要讲的信息，互属灵的智慧，启示上帝你的话语，来警醒遵守你的教示。阮安尼感谢祈祷，奉主耶稣基督的圣尊名来求，阿门。这是咱来共同来看上帝话，记载伫何西阿书6章第1节到第6节，好啊本是1061面，汉语本是996面。现着我来读，来啊！咱着归我耶和华，伊听力咱，也要医好咱；伊拍咱，也要包咱的伤。过2日，伊要互咱搁活；到第3日，伊要互咱起来。咱就活伫伊的面前，咱着认捌耶和华，出力进前来捌伊。伊稳当出现，亲像天光早的光；伊要临到咱，亲像雨，也亲像春天的雨润泽土地。伊发现啊，我要怎样款待你？犹大啊，我要怎样款待你？因为你的善良亲像早起时的云雾，佮亲像紧紧打的露水。因为安尼。我用先知提示因，用我嘴内的话提示因，我的审判亲像光发出，因为我爱怜悯，无爱祭祀，爱人捌上帝，赢过小济，愿主赐福听伊的话，搁去行的人。这是赞美，咱请圣歌队，伊要念的诗是。至好朋友就是耶稣。
这是正道，请赖金军传道，伊今仔讲的题目是来，咱着归我耶和华。咱同心来祈祷，听阮的主上帝，感谢你，互阮三甲组织伫遮敬拜你。主啊，求你的信心进入到阮每一个人的内心。主啊，求你的信心拍开阮的心，互阮会使更加明捌你。阮的祈祷是靠主耶稣的名求，阿门。各位敬听的兄弟，大家平安。平安。今仔日要甲大家分享的是何西阿书第6章。伊伫咧第1节讲：来啊，咱着归我耶和华。伊甲咱拆了，嘛会甲咱医好；伊拍烂，嘛会甲咱包起来。当咱看到即句话的时阵，咱会想到啥物？来啊，咱着归我耶和华。当咱看到即节经文的时阵，咱想到的是啥物？当咱看到即个经文的时阵，咱可能爱问：为虾米即个经文安尼写？咱着归我耶和华。伫厝内面，咱若咧叫恁是大人，若咧叫囡仔食饭的时阵，是毋是来食饭？即个状况是毋是迄个囡仔还袂食饱？共款伫即节经文嘛是共款。当先知对伊的百姓讲：来啊，咱着归我耶和华，就是当时伊的人民有人无归我耶和华。煞遮即个经文佫讲着，上帝甲咱拍伤，嘛会甲咱医治。那安尼，这是咧讲啥？就是咧讲上帝伊的审判嘛会带来毋茫。那安尼，当咱看到即节经文的时阵，咱着爱问：即节经文的意思是啥物？即节经文伫当时发生啥物代志？为虾米先知会甲人民讲：来，咱着归我耶和华？是迄个时代发生啥物代志吗？咱若要知影，伫何西阿先知的时代发生啥物代志，咱会使对规个何西阿书来了解。即节经文，互咱看到的是有人无归我耶和华。那安尼，当时的人发生啥物代志呢？咱着看到第4章，咱着知影耶和华甲遮的人辩论，因为伫即个所在无信息、无仁爱、无人捌上帝，只有咒詛、悖逆、杀人、偷摕、奸淫、杀人无煞。所以对即节经文，咱就会阁通了解，伫迄个时代，伊的状况就是安尼：无人认捌上帝，无信息，无自爱，无重视。这也是先知亚书，这也是先知何西阿书要讲的主题。伫迄个时代，伊的人民无人认捌上帝，所以上帝就控告以色列人。何西阿的意思就是愿上帝拯救。所以伫遮何西阿书要表达的是，咱会使看到其迄个状况是无人认捌上帝，无自爱，无重视。何西阿，咱对第1章的第1节，咱就知伊本来是祭司，后来做到一半，上帝甲伊呼召变做先知。迄个时阵伫北国耶罗波安做王的时阵，所以伫遮何西阿书即个先知要透过即个经文来提醒以色列人，着听上帝的话。咱看到第2章，更较清楚的描写以色列人无听上帝的话。伫遮描写的是以色列毋知伊的脑骨、油、酒、油，拢是我予伊的。以色列袂记哩，伊的所有拢是上帝予伊的。伊阁去服侍巴勒，巴勒是当时就是伊的另外一个宗教。所以伫遮何西阿书要讲的是，甲伊的上帝子民，上帝子民讲，恁爱会记哩上帝安怎对待恁。伫遮何西阿书用丈夫甲某的关系，阁有咱即马讲的小三，即3个关系来表达，丈夫就是耶和华，以色列就是迄个某，
佮伊个小三就是巴力，用这三个来关系来表达以色列人对上帝无重视、无自爱。所以伫遮何西阿，伊主要是对当时的以色列人讲。所以用咱即马来看，就是伊是即句话是对基督徒来讲，特别对基督徒来讲，咱毋通拜别的神，爱服侍耶和华。所以咱若阁继续看去的是，伫遮受伤的耶和华，就是受伤，伊用丈夫的角色来重新阁追求以色列，想要甲以色列阁和好。上帝想要甲以色列阁和好，伊用即种婚姻的关系来表达。伫遮咱会看到经文写的是，上帝讲：我要聘你，互你永远归伫我，而且我要用公义、公平、慈爱、怜悯来甲你评定归伫我。所以伫遮的你，就是表达以色列。上帝讲伊要用慈爱、怜悯来重新甲以色列人和好。慈爱、怜悯原文的意思就是黑色的，这个意思是坚定不变的疼，就是表达上帝对以色列人有坚定不变的疼。所以伫遮，伊要表达的是，只要以色列愿意悔改，上帝就阁重新甲伊和好。咱看到第三章，何西阿书的第三章的第1节，伊讲：你着阁去听迄个查某人，伊是淫妇，嘛是伊相好的人所听的，亲像上主听以色列，总是伊偏袒别的神明，意爱葡萄干饼。这个意思是讲，总是以色列人偏爱别的神，上帝犹原听伊。伫遮，上帝阁叫先知何西阿去带迄个某，迄个加干伊的某，来互以色列做启示。要启示的是，以色列对上帝不忠，但是上帝犹原阁听伊，所以用先知的婚姻关系来表达上帝犹原听以色列，总是以色列对上帝无忠心。所以上帝爱先知去找一个加干伊的人，是要来启示以色列人。总是你对上帝无重视、无自爱，上帝永远听你，上帝永远听以色列人。同时嘛，要互以色列人知影，生命的快乐是对创造者耶和华所予因的。所以伫遮咱就会使阁看到，伫何西阿书的头前，上帝用婚姻的关系来描写上帝甲以色列人的关系。若是对咱即马来讲，就是用婚姻的关系来描写上帝甲基督徒的关系。上帝甲基督徒的关系，就是像咱翁仔某的疼，是坚定不变的疼。所以咱看到今仔日所读的即段圣经，伊的第4节有一开始有问2个问题：以法莲啊，我着安怎对待你？犹大啊，我着安怎对待你？当咱看到即句话的时阵，咱想到啥物？即句话就当像咱对别人讲，我要安怎对待你的时阵，迄个心情是安怎？当咱对别人讲，我要安怎对待你的时阵，是毋是咱毋知影要安怎对待别人？是毋是有可能咱感觉真烦恼、真野心，也是真歹选择，也是真艰苦？所以上帝嘛是有即个情形。就是何西阿先知透过这段经文所描写的上帝，嘛是真艰苦的上帝。伊感觉真伤心，毋知影要对待以色列人。伊感觉真伤心，毋知影要选择。所以伫遮，咱就看到何西阿书先知所描写的是上帝的痛苦。上帝甲遐人讲，咱要安怎对待恁？咱会看到何西阿书的第4章。更较明显表现，当时的以色列人就是若母牛共款，就是这段经文描写的是，当时以色列人伊亲像内边的母牛，安尼耶和华是要来忧饲伊，耶和华是要来忧饲遮的羊群呢？因为因若母牛共款，那呢，咱就更较了解上帝伊
真正是感觉真痛苦，真歹选择要哪对以色列人，但是上帝对以色列人阁有真侪疼，所以伫遮上帝感觉怀疑的原因，是因为以色列人的阻碍，那亲像早起时的云雾，阁亲像真紧着打的雨水，也就是讲，当时的百姓因对上帝的疼是真短的，就亲像露水一下就无去啊。但是伊阁相信耶和华会亲像天光早起的光出现，伊会亲像雨淋到咱，嘛会亲像春天的水滋润土地。所以伫遮咱会使看到真大的对比，就是以色列人对上帝的疼是遮尔啊短，亲像露水，但是上帝因期待上帝的疼是逐工拢会出现，像早起时的光。所以伫遮看到真大的对比，所以上帝对人民有坚定的疼，就亲像第六章所描写的，上帝讲：当我要去，转去我的所在，直到因认家己的罪来求救我的面，因伫危机的时会迫切找找我。所以伫遮上帝犹原是疼以色列人，只要以色列人愿意悔改，犹原有盼望。所以即则圣经是甲咱讲，对每一个基督徒来讲，只要咱愿意搁转到上帝的面前，归我耶和华，咱就会有盼望。所以今仔日所读的圣经，咱会使来看做两个部分。第一个部分就是第1节到第3节，会使甲看做上帝对以色列人对上帝的告白。第二个部分，咱会使看到上帝的回应。伫遮一开始，先知甲伊的人民讲：来，咱就归我耶和华。佮甲因讲第3节，咱就认马上主，出来进前来认马上主。所以伫遮咱会使看到，即节就哪亲像是一个忏悔的诗歌，告白耶和华是真正的医生，伊真正会甲咱医治。毋免倚靠，咱若看到何西阿的经文有记载，因倚靠亚述帝国这个医生，伫当时以色列隔壁国家有一个真大的国家叫做亚述帝国，所以伫即段经文伊嘛佫提醒因，爱倚靠的是耶和华这个医生，因相信上帝会甲伊怜悯，所以因就对上帝告白。诚做有可能真正实现的，只要愿意悔改，因的命运就会转变，就亲像早起时的光，搁一摆出现，就亲像春天的雨水，搁一摆降临。所以伫遮头前咱会使看到，这是以色列对上帝的告白。然后第二个部分看做上帝的回应，因为上帝感觉心内真艰苦。真歹选择，因为上帝知影以色列人伊的信息是真短的，感觉真怀疑，因的以色列人的疼甲重视，那亲像暂时发生的代志。所以伫遮，上帝就甲因讲，因为安尼，上帝用先知来甲因抬，用上帝喙内的话甲因抬示。上帝的审判会亲像有光发出来，先知更较清楚的表达，上帝要爱的是我爱怜悯，无爱祭祀，爱人认捌上帝，赢过小济。伫遮，咱就会了解，这段经文所表达的是，人民相信因会使透过献祭的宗教，实现对神明的义务。但是上帝真正的要求是，因的疼，甲因认捌上帝，因的重视，甲因信任上帝，就是上帝。也就是讲，伫当时人民欠缺对上帝的疼。对遮，咱会使看出，上帝的审判毋是毁灭，
是医治甲拯救。因为上帝派先知来宣讲信息，是要带来的是改变甲换新，互人搁一摆转到上帝面前。上帝医治甲拯救，嘛毋是咱个人尔，搁较是团体的。因为经文是讲医治咱、包容咱，所以伫遮咱就知，即段经文，上帝的审判毋是要毁灭。是要带来医治甲拯救，上帝希望带来的是改变，搁较换新。先知的个别也毋是个人的，是团体的。先知呼召人民做阵来回应上帝，做阵来归我耶和华。那呢，咱搁进一步来修，咱到底要安怎归我耶和华？何西阿书伫遮讲的是，我的人民。无爱做事，我的人认捌上帝，赢过小济。何西阿书讲的是，即个宗教甲生活无法度分开，一种是想要透过献祭来行宗教的义务，另外一种是讲着宗教是重视的疼，甲认捌上帝是上帝。即两个对比是真大的对比。伫当时何西阿书迄个时代。迄个先知的时代有弥赛亚、阿摩司书、弥迦书，这四个先知拢共款讲到即个问题。伫当时的人民，宗教甲生活是分开的，咱会使看到。所以这是一个真重要的代志，对咱这个时代嘛共款。咱看阿摩司书的第6章，伊安尼讲：上主安尼讲，我讨厌。我看起恁的节期，嘛无欢喜你的严肃会，所以伫遮咱就看到，何西阿讲到的是宗教甲生活的分开。伊宣告上帝拒绝人民的宗教活动，佮要求人伫逐工的敬拜中实现公平甲正义。所以伫遮阿摩西书所讲的是。就互恁唱歌的声离开我，因为我要听恁，我无爱听恁弹的。所以阿摩西书伫遮讲的是，伊的宗教当时伊的宗教甲伊的生活会是分开的。伊希望的是，多多着互公平，亲像大水直直流，互公义亲像江流的长流的江河。就是伊希望的是，互公义亲像大水直直流。咱若搁看到以赛亚嘛是共款，伊批评的是宗教甲生活的分开，佮呼吁宗教对圣殿中行出来，为受压济人伸冤辩论。下一章。我们看到以赛亚书家所讲的，以赛亚书讲：恁掠起手来，我要压肉，无看恁。上一章因为这个刚好没电了。伫以赛亚书伊讲到的是，恁着家己洗清气，对我的目睭除去恁所行的歹，停止恁会做歹，学习行好，找公平，拯救受压济人，替孤儿伸冤，为寡妇辩护。所以伫遮以赛亚书讲到的是爱为受压济人伸冤辩护。弥迦书伊共款嘛是讲到，伊担心即种生活甲宗教甲生活的分开，所以一边是毋望带物件来互上帝的宗教，一边是呼召完全违心的宗教。所以弥迦书伫遮讲的是，咱条件耶和华伫至悬上主的面前跪拜，着用啥物啊？敢着用烧祭，也是满年的油来跪拜伊。耶稣上帝安尼讲：世间人，伊捌指示你啥物是好，
上主爱你做啥物？多多爱你行公义、心存怜悯、谦卑，来甲你的上帝做伙行。所以伫遮米迦即个先知，伊悠远讲到的是，爱咱去行，甲上帝相甲做伙行，用怜悯、谦卑，甲上帝相同行。所以伫遮咱会使看到，伫当时何西阿迄个时代，伊所有的先知所讲到的，就是宗教甲生活的分开。伊以爱的是人认识上帝，以爱的是人疼上帝，对上帝有重视，毋是仪式中的虚伪、空洞的活动。但是咱爱注意的是，这个先知并无讲要废除遮个记忆，也是要放弃这边的献祭。先知所要求的是改革，重新发现真正的宗教。真正的宗教是啥物？好势啊，提起咱的是，先知提起咱的是宗教甲生活，咱有合作伙无？还是咱是分开？阿摩西书提起咱的是，愿公义亲像大水直直流。以赛亚先知提起咱的是，为着受压制人伸冤辩护。弥迦书讲的是，存谦卑的心来甲主相甲同行。所以伫遮咱就会看到，咱命啦归我耶和华，四个先知书拢有讲到。咱着爱互公义亲像大水直直流。那安尼，咱搁进一步来想，伫咱的生活中，咱会使做啥物？伫顶个月，我真欢喜受到总会妇女事工的推派，代表台湾长老教会到伫加拿大参加妇女大会。这个大会是因3年一届的妇女大会，伊即届邀请10个国家的代表去到加拿大参加，大部分的参加人拢是加拿大的妇女，大部分的妇女人的年纪差不多是60岁到80岁。参加的人中间上大汉的是96岁，上细汉的是13岁。因为因即摆因发现，伫因的国家，伫加拿大的长老教会，因的人年纪愈来愈大，所以因就希望遮个妇女带因的囡仔，也是伊的孙，做阵来参加即个会议。所以虽然大部分人的年纪拢是60岁到80岁，但是阮伫迄个会议的中间，上细汉的是30岁。伫即个会议中，伊介绍全世界妇女拄到的问题，来邀请阮关心全世界，特别是非洲的问题。所以伫即个邀请的国家有真侪非洲的国家来到加拿大，来分享因妇女面对的问题。伊上次也有甲阮分享加拿大原住民面对的问题，这个议题互我真深的感动。伊伫遮甲阮分享，伫过去加拿大的原住民受到因政府强迫因离开家己的土地，叫因的囡仔一定要离开因的土地来上课。加拿大原住民用白人的迄种教育，想要教育加拿大的原住民。伫安尼状况造成原住民对细汉就爱离开家己的土地，甚至真侪人大人嘛离开家己的土地，到伫白人的所在学死，伫遐受到真大的受伤，身心灵，因的囡仔伫迄个时阵受到身心灵的受伤。伫即个当时，教会也甲即个政府相甲合作，教会心理教育、心理学校来接纳遮个原住民，但是伊对原住民的教育是，互因离开原来的文化、原来的传统，互因甲因家己的文化来离开。所以伫过去，这造成加拿大原住民真大的伤害。加拿大长老教会伫
1994年就提出对原住民的认罪告白，伊这告白真长，我简单甲咱大家分享3个部分。第一个部分是伊承认教会是这个政策的共犯，告白过去的文化骄傲，希望借着谦卑佮艰苦的心情，来到上帝面前，真正真心甲原住民忏悔。伊嘛希望透过这个，因为因过去对宣教的无了解，造成原住民的伤害。当时伫过去也无支持原住民，也无听因公义的声，对教会的无感，寻求赦免。伊搁一摆来到上帝面前，希望祈求上帝引带教会要搁一摆伫上帝面前，甲原住民和好，做伙加做上帝子民，来寻找医治甲和解。所以伫遮伫20几年前，加拿大的长老教会开始做即种的悔改，希望甲原住民同心医治和好。即个代志，当咱看来到咱的台湾，其实咱的台湾伫过去嘛发生即种代志。咱知影伫咱台湾的原住民，大部分的原住民拢是基督徒，但是过去基督教嘛有造成一寡伤害，但是咱台湾还未行到这个地步，来愿意来悔改，甲因重新和好，因为真济悔改是慢慢啊，台湾的教会直有咧做，但是到今仔日咱无即种的认罪告白，原住民的议题伫咱今仔日的台湾，犹原无受重视。咱有看到媒体拢无报，唯一有报的是教会的公报，教会公报伊才有报道原住民的议题。咱知影最近因为齐柏林的过世，原住民的议题搁一摆，互咱搁看到。但是其实这个问题伫台湾已经真久啊，因想要转去到家己的土地，到今仔日因为原住民传统领域的划分的问题，伊犹原有侪原住民也无法度转去到家己的土地。当咱看到咱台湾面对这个问题，咱就要开始搁一摆来关心，搁一摆来思考。我邀请咱大家会使看教会公报，因为有这个报纸咧报道原住民的代志，其他的报纸较罕去报。教会公报是关心咱台湾教会界的消息，以及全世界教会界的消息。每一个教会拢有教会公报，但是我看咱教会人可能较少人咧看，因为我常常看到迄报纸拿去垫便当。我邀请咱大家开始来关心咱教会的代志，开始来看教会公报来了解。每一摆我若去到外国开会时阵，阮拢会想讲，因为每一个国家的代表拢会穿伊的传统的衫，但是即届2个代表拢毋是原住民，所以阮就无穿原住民共款有传统的衫。因为河洛人因较无家己的文化，所以我去到加拿大的时阵，我就穿即束衫。即束衫因为伫原住民的所在，猫头鹰代表伊的守望者。伫有一寡原住民族，因用猫头鹰来象征，是迄个守望者，也就是对因即个族群，因即个族群象征是因的保护因的土地，保护因的人民。所以即届我到伫加拿大的时阵，就有人问我讲：“你敢是原住民？”我甲讲，我毋是，但是我真希望是。所以伫遮就甲因的原住民有一寡沟通，更加了解因。因虽然伫20几年前，就加拿大的长老教会就开始有即种认罪的告白，但是伊犹原到今仔日一直咧，犹原问题一直存在，所以有一寡牧师就
搁直直咧做，希望会使和解，互相来医治。甚至伊到即马，原住民嘛是搁面对真侪困难，像咱伫台湾有一个人，互人看轻共款。所以当咱看到咱搁一摆来思考，咱要安怎规划耶和华，咱会使开始关心咱的厝边，咱嘛会使像何西阿书遮所讲的，以色列人袂记了家己是啥。伫何西阿书才有讲到，第8章有讲到，因为以色列袂记你创造恁的主，所以咱要安怎规划耶和华？我们不要忘记自己是谁，咱唔通袂记家己是啥。每一个人拢是上帝所创造的，所以伫迄个加拿大的会议，伊有分享一句话，互我印象足深。伊讲，教会，我们不要忘记，教会是上帝给我们的，咱唔通袂记哩，教会是上帝互咱的。所以咱看到何西阿书，伊才有共款有讲到，我们不要忘记自己是谁。伫11章，伊嘛有讲到，咱来回想咱经历的上帝，咱来回想上帝恩典甲拯救，亲像以色列人回想。上帝是对因调因出埃及的上帝，所以当咱回想上帝对咱的恩典甲慈爱的时阵，咱就会对心内面更加发出对上帝的回应。咱爱每一个人爱亲身经历上帝的疼，亲身经历上帝的疼，咱就有法着对心内发出对上帝的回应。除了旧约有讲到，伫新约。伊嘛有讲到，耶稣嘛有讲到，耶稣引用何西阿书，我爱怜悯，无爱祭物，是要表达啥物？耶稣受邀请伫马太做阵食饭，遐有真侪抽税的人甲罪人来甲耶稣甲门徒做阵食饭，但是当法利赛人看到的时阵，伊就批评因，耶稣就讲。健康的人无需要医生，独独破病人才有需要。总是恁着学习经典所讲的，我爱怜悯，无爱祭物。即句话的意思是，因为我来毋是要钓义人，是要钓罪人。耶稣认为，法利赛人已经袂记哩宗教是啥物，伊伫病人，搁比一寡持守。社交的观念更较重要。耶稣伫遮批判的是，医治病人比持守一些社交的礼仪规矩更重要。所以耶稣批评法利赛人。伫第2个所在，另外一个所在，咱嘛会使看到耶稣引用何西阿这个经文。耶稣伫安息日对麦田行过的时阵，伊的门徒巴肚枵，就抓麦穗来食。法利赛人看到即款代志，就真生气，对耶稣讲：“你的门徒哪会伫安息日做无应该做的代志？”但是耶稣甲因讲：“你若知有记载，我爱怜悯，无爱祭物。”即句话的意思，恁就袂甲无罪的人定罪，因为恁主是安息日的主。所以耶稣对因讲的是：满足一个人的要求，比遵守安息日更较重要。所以伫遮耶稣要讲的是，耶稣批评法利赛人袂记哩宗教是啥物。耶稣伫遮要表达的是，宗教毋是一寡礼仪所组成的，宗教嘛毋是一寡法规所组成的。所以伫遮耶稣要讲的是，宗教真正意思是啥物？当宗教若互人理解，只有甲教会聚会，若是只有寡礼仪的细节，佮期待做别人的代志，当宗教变做安尼，煞袂记你去听别人的时阵，那安尼宗教就变做是一寡规矩甲礼仪尔。所以伫即个时阵，咱应该听到上帝耶稣所讲的：我爱怜悯，坚定的听，无爱
这死这面。所以伫遮耶稣要表达的是，这个宗教毋是指一寡礼仪，咱袂使袂记哩，为着要注重一寡礼仪礼仪，而袂记哩宗教真正的意思。有可能咱咧讨论讲，上帝所喜爱的毋是你穿布鞋，也是穿皮鞋来做礼拜。上帝所欢喜的是你真正重视，真正对上帝有慈爱。上帝所重视的是人认捌上帝，人真正认捌上帝，赢过小济。所以伫遮，先知甲耶稣同款是提出改革，希望宗教会使佫倒转去真正宗教的意义，就是来认捌上帝，来对上帝有慈爱、有重视。伫遮认捌的意思有认知，就是关于认捌上帝的知识，认捌嘛有委身，就是个别认知上帝就是上帝。这种委身是真正重视伫上帝，也对上帝表现出疼甲重视。这个疼甲重视，也就是我头拄仔讲的伊的原文黑色的。伫希伯来文的原文黑色的，就是坚定不变的疼。而这个黑色的，伫圣经翻译慈爱、怜悯、重视、重视。所以伫遮耶稣喜爱的是，咱对上帝有坚定不变的疼，有重视。伫遮咱搁一摆来思考，咱要安怎规划耶和华？咱若搁看搁较清楚的是，这何西阿书先知所讲的是人民的状况是无慈爱、无重视、无人认捌上帝。但是咱若搁看搁清楚的，伫迄当时，连祭司、先知、君王共款，上帝嘛要来审判因。咱看到第四章的经文有讲到，上帝仍然谴责祭司跟先知，伊讲：你会伫日时跋倒，先知嘛会伫暗时甲恁做伙跋倒。我的人民因为无知来灭亡。因为你去杀智士，我要放杀，我嘛要去杀你，互恁袂当搁做祭司来服侍我。咱看到这节经文，上帝谴责的是祭司甲先知。伫另外一个部分，伊谴责君王，伊讲：恁讲白贼话，懒散就抓利诱。所以伫遮咱看到的是。伫何西阿书迄个时代，上帝不止以色列人伊的人民无归我耶和华，伊的祭司、伊的先知、伊的君王，嘛拢无归我耶和华。那安尼，咱搁爱搁一摆来思考，伫咱的时代，祭司是啥？先知是啥？君王是啥？但是何西阿先知伫遮所讲的，伊阁甲先知讲到先知，伫伊所有的路做掠鸟的路网，伫伊上帝殿内藏万分。这个意思就讲，伫当时有真侪祭司、先知、君王，真侪人民拢无归我耶和华。但是上帝甲先知讲。恁若是先知，恁就算伫上帝的厝内，嘛会互人怨恨。所以提起先知，应该爱搁，就算你互人民怨恨，嘛着爱搁甲一遍提起以色列人有亲戚、有疼、有捌上帝。所以伫遮，咱着搁看到，伊搁一摆甲先知讲，虽然伫迄当时人民祭司。君王、先知拢无归我耶和华，但是伊搁一摆讲，咱着爱归我耶和华。真正的宗教是黑色的中心，是有慈爱、有真实，爱记哩上帝慈爱甲怜悯，爱记哩上帝恩典
真实来，互宗教甲生活是合作伙的，互宗教甲生活毋是分开的。咱会伫生活中回应上帝的疼，真实重视来委身伫上帝，搁来服侍咱的厝边人。所以何西阿书第4章第1节，伊讲到的状况是咱基督徒真好的提醒，咱着爱搁一摆来思考，咱伫生活中有真实无？咱伫生活中有阻碍无？咱有认识上帝无？咱同心来祈祷。主耶稣，阮爱家己志士，求你帮助阮的灵魂，拢做阵成长。主耶稣，阮爱家己信心、忠实的心。阮感谢你，互阮有圣经，互阮有真侪时代信仰的伟人，成做阮的典范。主耶稣，阮爱家己望。阮为着遐，为着世界促进自由、和平、公义的人祈祷。主耶稣，阮爱家己疼心，求你帮助阮相疼，亲像你也对阮的相疼，你无放下阮。阮也为着今仔日为着别人牺牲性命的人祈祷。主啊，搁一摆恳求你的信心引带阮，伫你的面前有真实。有慈爱，有智慧来认识上帝。阮的恳求是靠主耶稣的名求，阿门。用你的话应当伫我心。这是来吟圣诗第513首，主互咱对母胎正行。会将车起立。咱对母胎正行，情咱正路对找认识，正面讲结，听是的，今世着咱是主旨，对基督改变出。显明上帝伟大所在，显明上帝伟大所在，多感谢出做咱兄弟，对在世路万里的生命伊伫万类世界万民向我拜跪，反对基督改变所做，显明上帝伟大所在，显明上帝伟大所在。来相信天经地义，万物显现，行出主旨，坚强太初，诚心温馨，但来安慰可能病。改变所做，上帝在所做，上帝伟大所做，望主
本是占为一体，心心恶妙造为一切，确实奇妙，一地观灵，往生稳定轮地天天。安地基督改变所造，让我上帝为他罪，我上帝为他所罪。请坐，这时来奉献，请李进益执事、陈秋兴执事来施献。会众请起立吟奉献的诗。这是我来报告，而报告的大先，咱三个来读今仔日的金句。我读一遍，煞接来读两遍。因为我爱人民，无爱祭祀，爱人认捌上帝，赢过小济。何西阿书6章6节，请。因为我爱人民，无爱祭祀，爱人认捌上帝，赢过小济。何西阿书6章6节，因为我爱人民，无爱祭祀，爱人认捌上帝，赢过小济。何西阿书6章6节。咱看周报的第1页，顶州聚会的情形，甲后周事奉的人员，请咱家己来看。这个周间的团契聚会。甲教育部所有的课程，咱请家己来看吼，选择适合的时间来参与。继续咱看第3页，这个家庭小组的聚会，咱家己来看吼。而且大家有需要去补充报告者，就是讲，咱这个下底面才有一条做中山区吼。
中山这个因为这个6月份是伫拜日下晡3点有小组聚会伫干城这属的家，但是佫煞接新的中山区这第8区这个才写是旧的新的中山区是伫迄个7月初二中昼12点半中昼12点伫咱这个2楼200就是上年团契的迄个教室遐来聚会希望中山区的人员会当来参加因为咱对7月份开始有分做8区啦咱若唔知影咱到底属于对一区，咱的通讯录内底拢照这个新的8区来编制你有可能你是台友、清溪还是咱家己找家己的区，通讯录上拢有唔通讲我唔知对一区对7月份开始就改这个新的区域小组大道事项第4页小组大道事项咱家己来看第6页6月18中间的奉献明细，若有错误的人请向中级来更正咱继续来看第7页消息报告今仔日是赖团道来正道请咱为伊来代祷。主任7月初2 7月份的特月中集长老是吴传兴，执事是李碧清、林家豪7月份的生日名单，请咱家己来看会当期待这7月份的生日后礼拜做伙参与来庆祝。第3财务部会伫中昼12点伫6楼办公室来召开，请部员出席参会。小会消息，下半年度教会小组用8区针对早场献诗、甲爱餐、洗菜、生活服侍，因为是过渡的时间，有缘维持这原来5区来服侍请咱家己来看嘛期待咱这个洗菜、生活服侍的人会当来志愿帮赞这5区来斗下手伫6楼的所在有迄个公告的所在，遐有一个志工有优质的同工来认领来服侍会当去遐添。教会消息，通讯录分发了，若有发现错误也是漏交，请伫4楼公告栏来保证。保证了，咱印一个保证表予咱大位第2，7、9月份的新港讲读经新城的会务，欢迎会友到6楼办公室来领取。第3， 7月正式实行新的8区的教会小组聚会按照通讯录那8区来敲吹咱是属于对一区。第4，平安7月节音乐会这紧就到就是咱8月2日，请阿妹这个报名，请向这个分区的小组8区也是儿童干事来缴费报名每人一张100块也为这次的演出费用来奉献。教界的消息这个德中有一个小神研班用那书7月14到16，咱家己来看。2017年幸福家庭的经文活动，幸福伫阮兜幸福在我家这咱家己来看。第3，全国妇女灵修营伫7月24到26，有意爱的姊妹向这个朱美玲姊妹来报名继续，咱来看第9迄个集体消息。恭喜林公社这个6月2日拜3伫台南新学院来毕业并伫6月2日到2日伫新竹圣经学院务必来抽签分派。6月2日拜3伫林漳州长老的府上来举行小组的感恩礼拜。请关心代祷。第2，本会
王祖贤、洪祖贤，即卖的千金洪宁君，甲郑思阳弟兄，伫7月15拜六上午9点，伫咱教会4楼礼拜堂要举行结婚的感恩礼拜。敬邀全体参加，为新娘来祝福代祷。设时设伫迄个南口奇珍会馆，要参加婚宴，伫4楼后壁公报栏来登记到7月初1。本会朱重庆弟兄蒙主恩调请为这个遗族关心代祷。上家伫这个所在来致哀声。无请咱即个朱重庆的家族伫遮，咱毋免拍扑伫遮代表致哀谢，多谢，请坐。第四，本会陈世云姐妹的父亲，父亲陈庆忠牧师伫6月15暗时11:45蒙主温调，遮续接了有侪的礼拜第一项就是即个家庭的安慰礼拜，伫6月26，也是明仔载暗时7点，伫东安街586号13楼。佮续接6月30，拜5，伫即个台北市第2殡仪馆至今3厅第3厅，才有即个礼拜入殓个别咱家己来看愿主安慰遗族，请兄弟参加并安慰代祷。若要坐交通车参加报备式的，伫4楼的公报栏来登记爱记即时间，就是早时9点要出发，准时出发第5，本会陈正卿兄弟的妈妈母亲陈如玉金，姊妹伫6月18暗时6:43蒙主温调定伫7月初8拜六，咱遮小可较注意一下这时间伫上午8点半伫殡仪馆要举行入殓，10点伫教会要举行个别礼拜，12点半火化礼拜，下晡4点伫平安园安葬礼拜。家属未有即个交通车要到殡仪馆，甲即个平安园，若要坐游览车的，到4楼公报栏来登记。愿主安慰遗族，请兄弟参加并安慰代祷。而且补充报告一项就是即个家庭的安慰礼拜，伫7月初5、7月5号礼拜3暗时7点半伫个家庭，还是伫教会，咱这大哥确认咱大哥确认一下知影就是伫即个7月初5啦，拜3下礼拜3后礼拜3即个地点咱大哥确认一下，是要带教会，还是要带伊的厝咱大哥到时注意后尾拜周报会佫写出来第六，本会黄区秀姊妹伫6月21拜3蒙主温调定伫7月初8拜六，伫伊家己的家庭大兴西路2段320号要举行个别礼拜，请兄弟安慰遗族并代祷因为即天交即个陈正卿兄弟的妈妈如果讲有做伙啦咱教会即个到时可能会献歌队唱歌迄个教会用教会去参加时间怎目前还未正确讲出来，还佫确认因为后礼拜即拢还佫咧协调中间到底初步咧讲是下晡啦正确的时间爱等后礼拜等互咱知影准伊家族还未决定到底正确的时间所以最近咱做事咱伫迄个祈祷中天来代祷啦这礼拜过程进行拢当顺顺这是请牧师来补充报告请大团队介绍今仔日有我的亲人来到咱的中间做阵敬拜，有我的爸爸妈妈、哥哥，
阿姨个遗留，请因起立，请坐。好，各位兄弟姊妹，大家平安。平安。对今仔日咱的大团队经军伊的讲道内底，我有发现讲伊的台语愈来愈好。毋知大家人有认同无？有吼，有咱着大拍鼓搭鼓励好无？不过，请咱甲咱的大团队讲话时阵，有望继续甲伊用台语讲。这是要帮助伊未来考试，也是讲要一讲到顶面拢对伊真正有帮助，有帮助。好，嘛欢迎今仔日咱大团队厝内底人来到咱的中间，甲咱做伙来敬拜。一只要来介绍几位第一届来到咱中间，甲咱做伙礼拜的兄弟姊妹。第一位廖慧玲，廖慧玲一个后壁。拍婆大欢迎，伊是约瑟的同学啦，朋友，好，谢谢，请坐。好，第二位是尤昌顺，杨昌顺，来这阿边遐。好，拍婆大欢迎。好咱咱嘛来看到透过咱的周报第9页，最近咱兄弟姊妹中间真侪个。兄弟姊妹圣徒，互上帝呼召，去一天顶享受永远的快乐。总是咱伫地面上的遗族兄弟姊妹相共款的毋甘，相共款的伤心甘苦所以咱有缘为着遮遗族兄弟姊妹彼此关心，甲伊带倒彼此关心，带倒。好，以上一只做这补充的报告。这是来吟上言第184首。上帝疼痛哪会遐大？会将车起立。空哪会遐大，欢喜喜乐予我，经我比比笑快乐，予我甲伊困活，为我在出生的救主，深深我可。第一保守，保守，做到可以的，保守的到永远。所问的那会遐切，充满伫我心内，因为对心。圣经福音，心的平安自在。因为我在属神的救主，深深我可会得保守，会保守所有可以的，会保守的到永远。感动哪会遐快，予我精彩过世，承受福音，承受感化，生命我心境地，因为我在属神的救主。
深深我可会得保守，会保守所交托伊的，会保守伊到今日。咱做来领受上帝的祝福。愿主耶稣基督的恩典、天父上帝的疼痛，以及信心的相通，引带到每一个人三角地底，对即时直到永世代无尽。阿门。非常请坐，祝歌定感默祷。自咱彼此握手，请按进前一只小可来报告。
咱知影讲过去咱的天气变甲较热，啊日头真炎安尼，吼，感觉说较袂冷，啊总是时常咱的过敏，也是讲感冒，拢是一这气候转换时阵来形成。啊，所以请咱啊彼此来照顾，咱握手了后，食饭之前一定爱洗手。啊，若是咱当然爱洗手啦，我是讲即个健康保健啦，吼。啊，若是讲咱个人有感冒的话，吼，咱会当讲平安就好，无一定爱握手，互咱彼此来保护，互咱做伙起立来请安。